这天萨拉正在大快朵颐，然而三只讨厌的猎狗盯上了他，准备从萨拉的口中抢饭吃。猎狗们对他挤眉弄眼，不断的挑衅，萨拉完全无视，悠闲的打了个哈欠。他并没有把这几个小虾米放在眼里，悠闲的舔了舔锋利的爪子。猎狗们看到萨拉无动于衷，开始围着他绕起了圈子。猎狗不断靠近，这种狂妄的挑衅彻底激怒了萨拉，他向一只猎狗冲了过去，可是狡猾的猎狗一直和他保持相对安全的距离。猎狗不要命的狂奔，愤怒的萨拉扑了个寂寞，他开始在草地上留下标记，这是对猎狗的严重警告。与此同时，猎狗包牙迅速地叼起一大块肉，撒腿就跑。萨拉中计了，他暴怒无比，向着包牙猛追过去。然而另一只猎狗也出手了，他抢到了一只前腿，三只猎狗朝着三个方向逃跑，萨拉一只也没有逮到，他被算计了。猎狗们成功地羞辱了草原霸主，真是虎落平原被狗欺，